一个账号只能拍一单，家人们，你们赶紧发下手机来抢我手里这一个1600毫升加大加厚的密封的冰箱保鲜盒。之前9.9块发3个的时候，我都觉得已经很划算了。现在厂家年底冲销量不计成本，6个到手才只要9.9块9毛9，我的天！这一波羊毛你要是错过的话，那真的太亏了。家人们，赶紧拼个手速吧！你别担心便宜，品质不好。它这个使用的是环保 PP5材质的，可以循环使用的。平时放在冰箱里面去保鲜，再或者咱们放在洗碗机里面去清洗，都是一点问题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呢是1600毫升的，宽度呢是16.5公分的，高度呢是8.7公分的，容量就特别的大。而且呢，咱平时你用它去装一个生鲜肉类啊，或者说装一个水果蔬菜，它这个呢密封性就特别的好，又能防潮又能防尘，锁温的能力就特别的强。再或者咱们用它去装个零食啊，都是非常方便的。关键就是今天这个价格呢实在是太划算了，这个就是厂家年底冲销量的价格，数量不多，慢慢不补，只有23买单了，拍完了就下架了哈。趁着活动价划算，你们赶紧去搂，错过这一波再想买啊，可就没有这么便宜的价格了。